天呢，感冒咳嗽有痰，炖了一个冰糖炖雪梨来喝，热热的喝。姐夫会买的这1斤89，这个1颗刚好是90块，就是约略1斤。要炖冰糖梨汤的话，这个就是皮要选这种黄皮的，对半切。只有把这个汁呢，这个拿掉就好，其他的不要削皮，不要削皮，也不要去籽，就是整颗。加水，加饮用水，这个要没过梨子，这样。加一些冰糖，冰糖炖雪梨。外锅要5杯的水，长这样。瘦有痰，炖了一个冰糖炖雪梨来喝，热热的喝。